刚好被 GPU 压住了，它就不会翘起来。啊，那这个不要了哦，那你把它拿起来。有另外一个卡的刚刚好，被 GPU 卡住。哦，所以 GPU 还是有用的嘛。那这个怎么用？就让它飘在空中了。啊，你原来不是卡在这里？不能卡进去，这个线就是这，我换个方向，线太短了。它没办法，它原本是这样子接，这个线太短了，也进不去啊。不然就让它飘在空中。就飘一半这样。对啊，它死的在上面，所以它也没办法死。啊，等一下。那个。